又腰痛，又是腰痛啊，又是腰痛，又是腰痛，我又看到那个，湖面上的小船，小船还是两个，还是那个场景，还是那个场景，亲人的贝蒂啊，我们想到了亲人的贝蒂啊，亲人的贝蒂爆炸以后，后来就整个一片就荒废了啊，荒废了。然后这期间呢，外星人就没去碰它，因为你碰了它以后，救了它以后，他们没有记性啊，不长记性。到了7年才开始请了那个钢铁侠去处理了一下子啊，钢铁侠去处理一下子，但是后阶段要开始彻底把那一带把它清理干净啊，到了那个阶段，因为后面的所有的核物质都要处理，那么。那么在那种情况之下，那种情况之下就会，去到贝蒂那边，外星人也会去处理啊。虽然去年处理了一部分，当然，但是没有全部处理完啊。很快也安排到处理那个去到贝蒂去了啊。但处理完了以后，人家也不会太知道这个事，因为基本是荒芜在那边嘛啊，是这么一个情况啊。好啊，知道了啊，知道了啊，好，再见啊，再见。